只因路过时多看了这个斜坡一眼，就在此处打造了一栋精致的森林小屋，全屋用上千节小木墩搭建主体，内部还配备了豪华的石板床以及可以干饭取暖的石头壁炉，外部更是规划出一块小庭院，搭建技术可以说简直恐怖如斯。在一个元气满满的早晨，元气满满的小峰元气满满的来到野外。今天天气正好微风不燥，这对于刚被媳妇撵出家门的他来说，正好可以体验一下在野外的生活。而眼前的斜坡虽然看着平平无奇，但作为一个经常被撵出家门的男人，他还是一眼看出了此地的不凡。于是小峰二话不说开始了今天的表演，先将斜坡上的杂物清理干净，好在主要是一些枯枝败叶，清理起来难度不大。接着用铁锹简单规划建造范围，就可以换镐子开始挖掘地基。由于森林中雨水充沛，因此这里的土质异常松软好挖。很快他就挖出一个1米多深的大坑，顺手修出一个平台，这里就是他以后睡觉的地方。提前做好，省得以后又要另外打造床铺。随后他又在对面的位置挖出几节阶梯，提前做好规划，以后可以省去很多麻烦。想到这，小峰决定将壁炉位置提前规划好。只见他在右侧位置垂直向下挖出一个小坑，一直贯通到内部横向挖的孔洞。这个地方就是壁炉的排烟口。接着小峰来到附近收集建造材料，就是这些大小各异的石头，它们将在不久后成为小屋的一员。紧接着小峰又开始对白蚁一家进行强行拆迁。众所周知，这种蚁学土有着非常强的粘性，只要收集一些回去捣碎，再加入一些生命的源泉，它们就是野外最强混凝土。而白蚁一家做梦也想不到，辛辛苦苦建的家最后给别人做了嫁衣。随后在烟囱口底部地面铺上一层粘土，上面盖上一层石块，就这样循环往复往上堆砌，一直到将烟囱口全部包裹在里面，就可以在上面铺上一层木棍，形成一个烧火的空间，再用粘土将木棍全部包裹起来，一个低调但实用的壁炉就顺利完成。眼见天色越来越暗，小峰拿出一张防水布铺设在平台上。今天晚上他打算将就着睡一晚，好在提前做好的壁炉可以派上用场，让他不用担心今晚做饭和取暖的问题，而且高温断烧还能加速壁炉的定型。再做个简单的晚餐，当然不能忘了加2个昆蛋。辛勤劳动了一整天，这是补充能量的关键。虽然看起来没什么食欲，吃起来应该也不是很美味，但好歹可以填饱肚子。为了解决第二天的早饭问题，临睡前他还往火堆中放入几个土豆，次日起床就能吃上炭烤土豆。尽管差点真烤成了炭，但孔子曾经约过，早餐不求吃好，只求吃饱，而高淀粉的土豆绝对是不二之选。早餐后，小峰开始了昨天未完成的工作，今天要将框架搭建起来。于是他先挖出了几个基坑，接着来到附近的丛林收集材料。他先是观察了一番这棵半躺平的树熊，但他最后还是选择这棵摆烂的树熊，这让他成功躲过了踩缝纫机的风险。将原木裁切成所需的尺寸，就可以一根根运回家，等待映照上岗。就在他处理材料准备搭框架的时候，他还在原木上发现意外之喜，这些小虫子富含丰富的蛋白质，一口一只嘎嘣脆鸡肉味，而且还能补充大体力劳动带来的能量流失。不过小峰没有全部吃完，而是去砍了几根细竹子，将带来的鱼钩鱼线组装起来，就得到了几套钓鱼装备。最后再将没吃完的虫子作为鱼饵安排到位，等待鱼儿上钩即可。不过小峰没这功夫在这里干等着，吃个上午茶已经耽误了很多时间，他还得抓紧时间搭建小屋框架。而为了确保整个基础的稳固，光大腿粗的立柱他就安排了8根。考虑到以后门口要有一个休息的区域，于是他又增加了2个原木作为门廊的立柱。接着他又在几根原木上凿出卡槽，就能将其与立柱卡在一起，连接处还要打上孔，敲入大号木栓进行固定，整个框架才能稳如老狗。至于屋顶款式的选择，作为一个资深野生王者，他深知自然的力量，没有什么能比双坡式屋顶更适合越南多雨的环境了。随着檩条被铺设到屋顶，小屋的框架已经有模有样，顺手把门廊框架也一并搭建出来，后续铺设屋顶将更为方便。不过眼前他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，封顶工作就先放一放。只见他又收集来一大堆粗细不一的原木，接着将它们大卸8块，全部裁成25厘米左右的木墩，就能通过粘土的帮助，把它们当成砖块砌成墙。毕竟石头太重，木板太薄，这种木墩刚刚好，而且厚度合适，还能有更好的保温效果。更重要的是美观性也是老青蛙顶小青蛙，绝对顶呱呱。砌墙的过程中烟囱不能少，不然后面烧火做饭会很难搞，当然更不能少了窗户。
毕竟成年人也要相信光。接着在窗户的周围继续填上木墩，很快小屋的墙壁宣告完工。不过眼见天色已到傍晚，小峰决定今天的工作到此为止，当务之急是要先解决晚饭问题。于是他来到后山觅食，这次意外之喜又砸中了他。只是这次的意外让我有点意外，别人看都不会多看一眼的蚂蚁，这小子却收集蚁卵准备当晚饭。不得不说口味确实独特，真是小刀拉屁股，给我开了眼了。回去的路上，小峰又采集了一些树叶，在小溪边清洗干净，就能带回家着手准备晚饭。虽然身处野外缺少很多工具，但心灵手巧的小峰却没有这个烦恼，只要肯动脑，并且肯动手，野生版蒸锅都能给你造出来。再搅和点野生面粉，很快他就有了几个面团。虽然不知道他有没有发面，但面团确确实实的摆在了眼前。接着以包饺子的手法把蚁卵当作肉馅，外层再用不知名树叶包裹，就得到了这种既像粽子又像包子，要说是饺子也没毛病的食物。随后就能放入蒸锅中，再放到壁炉上隔水蒸煮。蒸煮25分钟后，小峰从蒸锅内取出食物，不得不说卖相其实还不错。要是不知道里面包的是什么，我赌5毛你肯定会吃。而小峰吃的也是一脸享受，确实这玩意儿起码应该比土豆好吃。眨眼又过去了一天，今天他想将小屋完成大部分，甚至做完也不是不可以。因此小峰给他的锯子增加了一套把手，有了这套装备的加持，让他片木板的工作效率直线提升。很快他就片出一堆木板，每一块木板也是标准如一，仿佛机器加工出来的一般。对于这个我只想说，允许你小子开挂，但不要太过分。接着将木板整齐地铺设在屋顶，同样需要用木栓固定，这样才能防止他们离家出走。随后又用防水布盖在屋顶，毕竟木板防水一看就很不可靠。不过这样他还是不放心，于是小峰又搬来了泥巴，他准备用泥巴将整个屋顶覆盖，这样才能确保防水保温万无一失。但此时一场大雨袭来，小峰不得不停下手上的工作，这也让他得到了片刻的喘息。雨过天晴，小峰又投入战斗，先将剩下的屋顶铺满泥土，刚才下雨被冲刷掉的地方也要重新补上，一直处理成像这样平平整整，屋顶工作才算暂时告一段落。接着他来到门口位置，这里有挖地机留下来的一大堆泥土，小峰二话不说将其挖开，再将泥土摊开成一个大平台，这样不但解决了泥土堆积的问题，还得到了一个庭院平台。就是满地泥泞他不是很满意，于是他来到山下的小溪中摸鱼抓虾。不好意思说错了，是摸这种扁平的石块。不得不说大自然真的是神奇，什么样的材料只要小峰想要，那周围就一定有野生的。收集到足够使用的石板后，就能通过粘土的辅助铺满小屋的里里外外。而原本除了扁平毫无特点的石板，在小峰充满设计细菌的大脑安排下，每一块都安排得明明白白，美观程度甚至不输瓷砖，实用程度更是不遑多让。接着又在平台外沿固定一圈木墩，从而规划出小屋庭院的范围，还能减少泥土的滑落。最后又用石板将整个庭院地面铺满，隔绝脏兮兮的泥巴，同时硬是将小屋的颜值拉升了好几个档次。此时再看这栋小屋，是不是已经有了乡间独门小院的感觉？考虑越南地区下雨是常态，而屋顶的泥巴可经不起摧残。于是小峰在忙完其他事情后，来到附近收集草皮，必须把根一起盖上，这样以后就能在屋顶生根发芽。除了起到防水保温保护屋顶的作用，还能起到防止水土流失的效果。毕竟全是泥土的屋顶容易被雨水冲散，与其以后缝缝补补，还不如一步安排到位。没用完的草皮当然不要扔，门口平台也可以装饰一番。接着开始最后的收尾阶段，先测量一下大门的高度，有了精确尺寸才能裁切出合适的框架，再将它们组装在一起，中间填上野生木板，一扇实木大门就顺利完成。只要关上这扇小小的门，就能躲进只有自己的世界。试问哪个成年人不想拥有这样的私密空间呢？考虑到吃饭还缺一张桌子，但碍于室内空间有限，小峰只得用剩下的边角料拼出一张折叠餐桌，需要时打开，不需要时就可以收起来，而且还能放在床上使用。要是这里有网有电，高低可以在这里看个奥运会。由于这几天一心工作无心关注其他，小峰突然想起来还有鱼钩没有收，于是他赶忙来到河边查看情况。虽然遗忘许久，但好在他们都还在，有些甚至还有收获。只是太小的小峰没有要，而是让他回去找妈妈，只留下这一条大的解决今天的晚饭。接着将鱼胸清理干净。
全部处理成小块的鱼块，并裹上美味的鸡蛋液，起锅大火烧油，油炸至金黄酥脆。别说隔壁的小孩馋哭了，我都要流口水了。看来小峰不但建造技术一流，连做饭技术也是有2把刷子。不得不说，会做饭的男人就是麻雀吃蟋蟀，确实帅啊。